明日攻击描述解放军对台发动攻击，不过剧本被专家炮轰实在是太荒唐，根本是绿色的军教片。尤其先前被发现拿了文化部7131万的补助，现在又被抓包，国发基金也给了4000多万，也就是总共的预算是高达了1.13亿，全部都是花公帑，让在野党炮轰根本是拿人民的钱来拍洗脑片，甚至是民进党明年选举的先导片。被质疑是绿色军教片的台剧《零日攻击》被揪出拿文化部7131万，又被抓包，国发基金也给了4170万，等于1.13亿，高达制作费的43.6%，通通都是掏百姓的钱。但挂名的首席导演罗景仁，曾是蔡英文、赖清德总统竞选广告的御用导演，拍广告、拍 MV， 顾问还是绿委沈柏瑶。夸张的是，还有场景要国军弟兄来支援。剧中还提到大陆长期渗透台湾，黑道逼台湾的监狱释放重刑犯，制造动乱，甚至第五纵队都跑出来。专家炮轰这剧本太荒唐，看到我这里快要昏倒。如果解放军没有登陆，他怎么可能控制台湾的监狱呢？把你写这种剧本就是抗中神剧，自嗨而已吧，完全无政府状态。我们的军人呢，我们的警察呢，都不见了。这个导演说他是寓言故事，这什么鬼故事？但文化部说文策院投资审议会审议通过，投资过程可受公平，就被在野炮轰。那拍九二共识题材的，你要不要给钱呐、中华电信啊，他也有投资这家公司。当我去跟他调资料的时候，他竟然讲什么呢？他说这是涉及商业机密。名嘴炮轰民进党拿公帑拍这样的影集，背后根本是这个目的。2026就选举了嘛，你2025推这个，真是一个选举的一个先导的，完全用国家的权哦替民进党来宣传，很低级了。他们所有的元素都是要把你洗脑，都是要告诉你很可怕，台湾到处都是敌人呐、这是一部完全专业的影集，就是专业认知作战影集。网友狂骂这1.1亿公帑是补贴你民进党拍选举洗脑片、拍政治恐吓电影吗？到底还有多少片要拍？要不要一次说清楚？外界质疑这上亿百姓纳税钱，还不如给阿兵哥加急，或花在老人孤儿社会福利金，都好过卖芒果干恐吓百姓。记者钟成亮、曹丁涵采访报道。